好，今仔日是6月28，欢迎收看公视第一台 AM 新闻，我是李婷。准备开始，咱先来看今仔日的新闻重点。国历节假期上尾天，国道5号上北路段透早就开始塞车，暗算爱暗时8点过，车流才会豆顺。咱来无一个3岁查某囡仔双脚红烫着伤烂去，后者讲是用烧水甲处罚，社会局已经替囡仔申请暂时的保护令。全球武汉肺炎确诊病例，伫今仔日已经超过1000万例，有50万人因为对武汉肺炎全死亡。国历节连假的上尾一日，国道5号上北的路段，透早7点外就开始塞车。高公局是按算讲，上无爱暗时8点过，车流才会豆顺。若苏花界上北的路段，目前的车速大概是40公里。公路总局嘛表示讲，会用灯号来调控车辆。拜六暗时，国道5号上北车流，达到礼拜透早1点，早起7点外，国道5号上北路段车佫开始坐，头城到白拿时速一度降到10外公里的情形。高公局预估，在暗时8点了后，车流才会慢慢来疏解。各个路口匝道目前来看的话，都没有回堵的一个状况。不过在国5主线上，还是维持大概在30到40的一个行车速度。那我们估计在国5的部分，可能会到晚上大概7、8点以后才会逐渐疏解。而西部国道下晡大致上有顺，高公局分析，因为拜六已经有真侪车流上北，礼拜休假即天的交通量，甲平常时礼拜交通量差不多。因应上北的人真侪，台湾高铁在休假即天加开2班全车对号的上北列车，代替是未限量的客票。而公路交通部分，松花界到暗头啊，上北车流依然真侪。早上10点，那整个北上的车流就一直涌现。那到目前为止，那车流量都还蛮高的，在重土那边号志也受一些管制，所以它的量都是在苏花改容许的量。公路总局讲，即摆连续假期，苏花界交通量上侪时阵是假期头一天，南下真侪车，透早3点就出现，差不多达到苏花界用量上限，并无创下纪录。而上北车流是分散在拜六、礼拜2天。公路总局以号志调控车流，配合地方警察的疏导，互车袂塌伫个磅坑内底。记者自红下报道。拢有真侪游客去加拿大，香港是报复性的旅游。学者嘛提醒讲，这边境也未开放进前，若准拄着连假，世界可能拢是遮尔侪人，呼吁政府和业者会使同齐推出一寡分流措施，较袂破坏国旅的旅游品质。游客骑机车也塞车，高日做连续假期，绿岛是真侪游客，民宿拢互订满，巷仔内底是停满规排机车。下晡游客准备要转去啊，客轮业者开出30班的准班，载了大约4000位游客转来台东。人是有点多，但只要稍微提早说用餐还是干嘛，其实都还好，对，还可以啊。这个假期来说，台东的住房率都还满的，然后前2天比较满，就是后面这2天是大概8成左右。台东的饭店业者讲，订房已经满到休热，而上山机场内底也为少旅客结束离岛行程，转来台北。国内旅游大爆发，世界拢是人。民众讲，短期无得出国，坐飞机去离岛，会有亲像出国的感觉。不过希望机位甲景点交通会更加方便。机位的部分，对机票不好买，对。所以你觉得比较需要加强的是机位可能要多一点。对，没错。公车啊，或者是交通接驳那些，可能可以设计一下，对，或者整组套票的那种感觉。防疫禁令解除了后，头一摆连续假期，国内旅游市场出现休大介绍转来到原价，景点人多，影响旅游品质。客人车司机乱划价，学者提醒政府应该带领业者规划出分流旅行，亲像游乐园卖星光票的概念，加人客分散，避免影响品质。先做一个公告，那这个可以让大家知道说哪一些地区会是人流比较多的地方。那在还没有决定要出游的游客，他就可以选择到不要再到这些热门的地方去旅游。所以我觉得有一些预先的数据是可以先提供的。交通部回应，会伫连假了后，对所运甲观光做出综合检讨，除了景点超量的塞车情形，会调整因应做法，希望在7月安心旅游时，国内旅游会有更加好的品质。记者综合报道。连假的上尾一天，伫咧中部佚佗的人，共款是吵，尤其是南投德山的指南宫，一透早附近的停车场就客家。另外，今仔日下晡，包括国道3号清水服务区和往复东港小琉球的船帮，嘛拢客满。
信众虔诚参拜，庙埕外也刻了未少望金价的民众，连假最后一天。南投主南宫来了未少信众，都是要来祈求好运，无管是停车场，还是四khu位的道路，全拢是满满的人和车。店家讲总算出现真久无看的消费人潮。业绩也有30%那里差不多。过年了疫情，到即摆差不多一波安尼，这个人家成量较济。附近的商店街也是来了未少游客，庙方估计这几天来庙参拜信众，逐天拢大约有5万人次。另外，像照现金，逐天也有5000人次。包括游览车啊，包括一些私家车，大家拢恢复来自然，我这边来拜托你讲多一步。啊，即摆阮甲估计起来，安尼大概人潮一天吼，伫这个假期中间吼，都大概5万人左右。南投清境来看杨花秀的人潮，也将草皮客满，看过去坐甲挤，会当讲拢无空规。清境方面估计，连假最后一天人潮比日期较减少，也毋过来客量也达到7500人次。收假北返的车流出现，国道3号清水服务区人潮满满，想要找一个停车位也不简单。那我们今天预估的业绩大概是在350万，那人潮的部分落在1.5万人左右。连假期间，离岛出去耍的人真多，小琉球更加是热门点。收假日一天往来东港甲小琉球的东流线，也是客满了侪群的民众。以昨天的状况来讲，我们开了30多班的航次，那今天有可能会突破30几班。总公司表示，连假期间平均逐天前往小琉球拢有1万人次，也创下几个月来的新纪录。结束连假，不少人排队等船班，也毋过人实在伤济。虽然有加开船班，估计要到暗时，人才会慢慢疏解。记者综合报道。天气有够热，受到太平洋高压和西南风沉降的影响，气象局伫中昼针对14个县市发布高温的灯号。台北市的气温是降到38度，那气象局嘛表示讲，今年6月台北测站有9天拢测到37度以上，有3天是测到38度以上，已经打破在台北测站124年以来上高温的纪录。冰店门口人客排队排真长，头家真无闲。这是屏东有名的潮州小冷冰，各式各样的配料配着清凉的搓冰，这么热的天气来一碗真正是心凉鼻头开。原料个实在，个最好食，定定来。我们这里屏东有时候10点打烊，我们9点50打电话来跟他订。连续假期从第一天到今天最后一天都是一样啊，都是满满的人。全台湾天气拢是好天，真烧热。中央气象局对14县市发布高温灯号。气象局观测包含云林县、南投县、高雄市甲屏东县，午后气温拢超过37度。台北市更加在中昼12.9分，气温升到38度。气象局讲，今年6月台北测站37度以上天数是9天，38度以上天数有3天，双双是打破台北站设站124年来上悬的气温。最主要是受到太平洋高压笼罩的影响哦。今天大概有12、13个县市有达到36度以上的这个温度，所以几乎是全台都是属于高温炎热的这个天气。今天在台北车站高温也来到了38.0度哦。今年6月份台北的局属车站呢，就已经有大于37度的高温，就已经来到了9天。气象局表示，未来1礼拜各地日时依然是好天真热的天气。拜1到拜4，因为台湾附近转做西南风，山区甲外郡山区的边地都有午后雷阵雨。到拜3、拜4，水汽更加多，全台都有午后雷阵雨，而且无排除有局部大雨发生的机会，民众爱多加注意。记者综合报道。台南有一个3岁查某囡仔，双脚互烫着伤，家属是质疑是伊的妈妈和后叔甲伊苦毒。原本因是讲这查某囡仔是因为生水才会烫着。那台南市的社会局伫透早去处理了解情形了后，伊的后叔是总算承认是伊用烧水甲伊处罚，造成这查某囡仔的双脚和尻川拢烫着伤。即阵查某囡仔已经互社会局紧急安置，申请暂时的保护令。3岁查某囡仔倒伫面床顶，双脚空碎烂去，腰骨抹到规骹骨，互人看了到地是真毋甘。囡仔的家属真生气，向警方报案，怀疑是囡仔老母甲后叔甲虐待。疑似有小孩管教问题纠纷案件，本局受理后立即派员前往处理，然后小孩并由家属送医治疗中。
警方到现场处理，由囡仔伤脚伤势不哩严重，先甲伊送病院。囡仔老母甲后叔讲，2礼拜之前，囡仔家己伫浴缸耍水，互烧水烫着。毋过因为经济情形无好，干那带去诊所看医生，后来空水阁无顾好，造成伤势恶化。社会局评估，囡仔老爸老母已经有严重疏忽照顾情况，有时赶紧介入来安置这查某囡仔。对于6岁以下的孩子，如果说因为他的伤势是比较严重的，那我们会评估认定说这对家长他其实是有严重疏忽照顾的这个情势，他违反了儿权法。那我们已经做了一个紧急安置，那紧急安置这个部分后续会交由法院来做一个审理。而社会局搁再深入调查，后集中承认用烧水来处罚这个查某囡仔，造成伊的尻川皮加伤脚来受伤。台南市社会局已经报请检察官来侦办，后续依照违反儿童加少年福利加权益保障法提出独立告诉。根据了解，这个家庭今年3月被因为不当管教通报在案，即阵将由社会局来辅导。记者综合报道。台中市第2分局有2个警察，半暝去中华和美办一桩恐吓案，锁定姓李查甫人所迷的所在。结果这查甫人发现警方的行动。双方在9966的时，枪支转带着摄阳远景的警架头，加在后来警方有顺利把这个嫌犯抓起来。警员弹出震撼弹，标出米伫车后，嫌犯随即准备往厝内面。警方看准时机上前压制，也要抢手的枪机。惊险的1万年，互警方毋敢大意，优势警力，互嫌犯就范。伫几仔点钟前，2名警员受伤送医，今日去诊室的，就是台中市2分局的摄阳侦查组，到警架头着枪行入病院。另外，受到伤的姓刘小队长也赶来了解当时的状况。大伤警察的姓李嫌犯也被带往台中警办。我们还要攻击警察。那不然警察为什么受伤？台中警方锁定姓李的男子，涉及野情恐吓案，立被透早跨区前往嫌犯伫中华和美产美店搜证，不过嫌犯却发现警员搜证，向2名警员押出枪。6中枪击遭毁，随后中华警方也赶来支援，查获改造手枪2支，枪支4粒。我们在查案的过程认为需要到现场去搜证、去照相。那嫌犯因为家里装有监视器那发现有同仁在外，那就携带枪支出来。警方表示，因为这2名警员只抓主要目的是要搜证，向检方申请搜索票，按照规定会当毋免通报。辖区的中华警方伫过程中却因为9966的事遭毁，警方6点钟后掠到人，也要追查枪击的来源。记者综合报道。关心国际消息，印度西南季风带大水雨，东北部的灾情是真惨重，上无有16个人死亡。另外，中国南方伫这2日也上大水雨，造成四川、湖北和重庆这寡地区做大水。四川省冕宁县的灵山自驾游营地日7透早来山做大水，不少游客是掉伫顶头着急等待，消防队出动怪手紧急救援，把人送到对岸悬的所在去。因为看那个水太大了，而且都是穿的短裤短袖，又冷。湖北省宜昌日7、3点钟落140毫米的大雨，是20年来上大纪录。当局发布红色警报，民众迄条警察甲车窗拍破，甲车内民众救出来惊险为民。中国南方2、6起这波新的大水雨，伫四川、湖北、重庆甲部分中部地区造成灾情。长江武汉关的水位特别来到25公尺警戒线，江西贵港的大镇夹水坝21个涉水闸门拍开13个，每1秒释放7个半标准泳池的水量。下游的钱江甲浔江水位快速波动。中国国家气象中心预计，28号势达到高峰，已经发布黄色的暴雨预警。镜头转来到印度，6个雨季提早来，包含全印度日期比正常达7月7日早了12天。东北部的阿萨姆省严重做大水，至少16个人死亡，厝拢淹了，村民甲所饲的牛只拢要撩水来经过。ঘৰ দুৱাৰ তলে গৈছে, ধান চানটো কাটিবই পৰা নাই, অসুবিধা হৈছে বহুত অসুবিধাৰ কাৰণে আমি এতিয়া ৰাস্তাতে সৰু সুৰাকৈ ঘৰ বনাই আছোঁ এতিয়া。南亚地区的雨季对补充水资源甲农业管水真重要。今年防疫防暑大大影响经济，雨季提前对着农业产量提升有帮助。不过，但雷公加做大水也带来真大的灾害甲人命伤亡。记者综合报道。
全球武汉肺炎的确诊病例，伫今仔日正式超过1000万例，有50万人因为对武汉肺炎全死亡。虽然各国即马是道道解封，不过疫情却还在滚加。日本东京的确诊人数还佫增加，政府是无按算要佫发布紧急状态。美国的确诊病例是超过250万例，德州和佛罗里达州的酒吧嘛就关起来。路透社根据各国政府资料统计显示，全球新冠病毒确诊病例在28超过1000万，疫情也是真严重。日本5月25解除全境紧急状态宣言，不过疫情上严重的东京都连续几啊天，一天内底新增加病例拢维持在50例顶下啊，总计确诊超过6000例。全国一天新增加确诊病例也维持在将近200例。经济再生担当大臣西川李白讲，即阵医疗体系能量拢有够。请会继续分析是毋是有新的互相烧话情形，不过现阶段无必要搁再发布紧急状态宣言，也无需要限制民众看官来移动。而确诊病例上侪美国27总计超过250万例，西部甲南部疫情是继续上升，包括佛州、亚利桑那、来华达这5个州拢创下一天内底新冠纪录。副总统潘斯的团队取消原定下礼拜到佛州甲亚利桑那州的连任造势活动。而抢紧重新进行经济活动的德州甲佛罗里达州，毋但暂缓开放，也搁再限缩商业行为，酒吧关门，餐厅营业时间甲规模紧缩，业者是真无奈。Certainly share everybody's concern about what's going on, but we didn't think we were at that point where we'd go backwards like that. 大流行即阵进入一个新的阶段，总计病例是全球第2甲第4的巴西甲印度，每天拢面对上万例新增加的确诊病例。过去一礼拜，这2个就占全球所有新病例3成以上。印度超过50万人确诊，医疗资源面临真大压力。在疫苗上市进前，各国拢改变工作甲生活模式，时间可能继续1年以上。解除禁令了后，疫情回升。造成恢复部分封锁状况，也可能继续起起伏伏出现到明年。而经济也继续受到影响。泰国属的航空公司酷鸟航空看到复苏无什么希望，决定解散退出市场。450名员工也伫咧无头路。记者综合报道。自今仔日开始，中国人大常委会伫北京召开连续3天的会议。有港区的人大代表就讲，头一日已经审议港版的国安法草案，会入表决的议程。外界嘛咧要讲，这港版的国安法会伫咧7月初1就生效。中共硬推港版国安法，反面派机关关心有假发起游行抗议，也毋过活动无得到港警批准。也毋过香港网友自主发起6日8静步游行，号召市民行就假响应。虽然以无集合、无口号、无停留为原则，也毋过有有民众看反修例口号被港警驱离半早，也有人被上铐带上警车。2日起，中国人大常委会伫北京召开3天会议。港区人大代表叶国谦受访时表示，首次会中已经审议港版国安法，而且得到人大常委的支持。草案已经得到表决议程，外界推测会议将第3日表决通过港版国安法，并且伫7月初1生效。北京中央派驻香港的国安公署也将公布掛牌成立。如果你針對少數人嘅一個刑罰一定要重啊，你先至有阻嚇力噶嘛，先有嗰個震懾力噶嘛，先至可以防範啊嘛，係咪？如果你嗰個因為之前傳出嚟，即係話可能係3到10年咁你3到10年其實喺香港嚟講，暴動罪都已經10年啦。民主黨主席柯志輝出席電台節目時表示，無認同港區國安法只影響一寡人之一。伊認為大陸對國家安全的定義非常的寬，反政府的建議也會當看作是威脅國家。記者綜合報道。立法院伫明仔載會召開單委會，討論敢要召開臨時會。唔過，國民黨團的立法院黨團伫咧下晡衝入去議場，佔主席台。伫咧議場是用青色油漆噴講，敢為本議亞為拒絕背書這寡字。今天的国民党委员的诉求其实很简单，第一个就是撤换陈局，第二个呢是退回参审，第三个是重新开启农田水利的协商。我们希望台湾的民意能够正确的反映在国会殿堂上面，不可以因为绿色执政一党独大就可以为所欲为。国民党是认为这款的人事案绝对袂当接受，但是蔡英文总统唔甲单脚换掉，国民党团就唔退出议场。立法院长游锡堃嘛表示讲，会伫咧明仔载透早8点半召开党团的协商，
国民党团和民众党团要临时会相关的提案，呼吁国民党就爱理性的论述，找出上大的共识。高雄市长的补选剩个月月，总统蔡英文是头摆铺文挺民进党的参选人陈其迈，代表民进党参选的吴益政竞选团队是由立委蔡壁如担任伊的总干事。另外，国民党的参选人李美珍是针对争取阿文讲唔对话这款代志来回失礼。521年到最后一天，民进党参选人陈其迈一透早再度前往旗山菜市仔拜票，近来迁走农渔村市场甲夜市仔拜票。陈其迈讲要为乡村保卫城市。我们现在目前还是以拜访然后深入基层然后到菜市场或者是夜市，或者是这个基层的农民农村那以乡村包围城市。陈其迈亲自基站催票，总统蔡英文也分享陈其迈的面册，发文相挺。蔡英文表示，失败并无可耻，失败经验颠倒是珍贵的教训，互阮找到盲点，做出改变。邀请大家做陈其迈的靠山，回叫陈其迈是被出局的讲法。高雄新市镇就选吴益政。民众党参选人吴益政是伫立委率先成立竞选总部，竞选团队也正式成军，由民众党立委蔡壁如担任竞选总干事，政策部秘书处、组织部甲发言人拢是由民众党内主要的人出任，佮加上民众党主席郭文哲连日复选，外界质疑新非主角的吴益政恐惊被边缘化。现在当然是他比我红啊！过几天谁知道？媒体的时代，每一个人都很可能因为一件事情。让成为全国的焦点。可是如果你其实把那件事情做好，就算只是红过一段时间也没关系。面对对手阵营，竞选团队一步一步就位。代表国民党的李美珍竞选团队，伊讲要到后礼拜才会公布。前几天划出动身后，被争取2030年亚运被批评，伊再度回失礼，不过也无被记哩批评。郭文哲甲民进党。错了就是要承认嘛，错了就是错了。那年轻人错了就承认错误，不像我们的部长讲错了还要硬凹。所以也在这边也谢谢我们柯市长就是提醒我，对我现在每天准备要看很多报纸。那柯市长也有点辛苦，要顾吴益政的团队，还要顾我的团队。随着高雄市长补选日期挖近，拿着杯三电影高线，烽火也渐渐要压起来啊！记者综合报道。台东办热气球的嘉年华会，今年已经是第10档。不过受到疫情的影响，今年是迁到7月11才开始。这阵热闹的旅游大会就要到啊！台东县政府嘛准备要迎接旅客。早暗头一场的热气球光雕音乐会，就吸引3000外的旅客，利用这年假去地上乡佚佗。6粒国内造型热气球伫地上乡大埔地边，随着角声，甲五花十色的镭射灯火伫地面上随风摇动，带着制造喷出火焰。为伫地边周边的3000多名游客提起手机翕相录影，伫黑暗中发光，也成为热气球光雕音乐会一部分。有听说国外球没有办法进来，有点可惜，但是觉得台湾的专业度应该不会输给国外。看了就比较心情很愉快啊。因为中央疫情指挥中心将宣布有条件开放外国人检疫入境，台东县政府表示，今年邀请来12名国外地气球飞行员已经陆续办理入境手续。要付28粒国花造型球也运往台东途中。7月11开幕，甲刷落来7场光雕音乐会，就会当甲民众见面。也不过，官府也呼吁旅宿业者对疫情也是袂当放松。这个部分我们千万不能松懈。当然，同一个时间，我们也希望我们的观光客来到台东的时候，也同时不能放松我们防疫的心情。第一场的热气球光雕伫地上乡举行，地上乡公所特别增加演出烟火秀，官府也特别为台东县新推出的龙德伞、红乌龙管仔第一架、红梨便当宣传，希望今年后来台东县各路假期甲农产拢会当大卖。记者综合报道。未来一礼拜同款是真翕热，而且明仔载过道的雷阵雨范围会扩大到全台湾各地，提醒大家出门就要会记哩炸雨伞。明仔载天气是好也是歹，听立定预报你就知。北部地区28度到16度，中部地区26度到35度。南部地区26度到34度，
南部地区27度到34度。离岛地区26度到33度。感谢您收看今仔日的 AM 新闻，我是李婷，咱再会。讲一句台语有意思。大家一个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陈主任。5月节你要到啊？嘛有人讲是5月节，也是肉粽节。讲到粽吼，巴肚就枵。但今仔日的主题就是白粽。白粽汉字写做白粽，罗马字写做宝鸭白，子红粽。白第8条，粽第3条。白粽是用粽虾甲糯米甲料包做伙，用粽素滚滚的了后落去撒的食物。粽一般拢会包2仁、香菇、猪肉、土豆、辣子，这个粽料。粽虾有用月桃叶，嘛有用竹叶，看当地用倒一种较方便。这个粽虾伫传统的信仰内面有辟邪、除歹运的功能，所以食粽嘛有祈求好运的意义。为了要好看，咱会甲粽用粽素白做伙，伫锁头拍结叫做粽泡，规罐粽叫做粽干。5日节前后，天气热到雨水。真侪传染病要开始流行，为着要祈求平安，台湾伫真久以前都5日节拜拜风俗，粽就是真重要的祭神食物。因为粽甲拜拜有关系，就一寡相关的禁忌，亲像若是5日节正前，厝内有人过身，丧家就袂当白粽。因的亲情就爱白粽送互丧家，这叫做送节。伫台湾传统的风俗内面，囡仔是袂当食粽角的，因为惊囡仔捡粽角来食，以后会捡角。捡角就是讲人无路用、无希望、无效啊的意思。5日节正前天气拢了袂稳定，有时想讲已经就热。就甲寒人的衫拢收起来，过无几工，煞个熊熊转寒。毋则有俗语讲，袂食5日粽，破油毋甘放。意思是5日节了后，天气较稳定，旧的衫就会当收起来啊。溜白粽、粽虾、粽泡、粽干、粽节。袂食5日粽，破油毋甘放。虽然粽好食，毋过较歹消化，毋通一摆食伤济哦。今仔日的大讲一句就讲到这，多谢观众朋友的收看，等后摆再会。这是公视第2台，接落来请收看咱的节目。